不管新闻台还是运动频道，只要轻松点选得当收看。这里是市面上强调，只要开3000到5000不等，得当免费看到国内外节目的鸭。犯罪集团动脑筋，透过假设机房破解电视台信号，搁再传到非法的机上鸭。对此，刑事局电信侦查大队日前伫中北部锁定嫌犯，查到预估超过10亿侵害著作权的犯罪证据。基本上，这些机上盒的讯号来源都是由合法的国内讯号业者，包含我们的媒体业者所做的云端的 OTT 的服务，透过在台中跟新北2个机房破解它的讯号，直接传到机上盒，由民众来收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看到机上盒全部都是盗版的。APP 一个专网啊，引导民众啊做一个安装在机上盒的流程，那可以顺利来观看侵权的影片。那这次啊，也共查获了9名嫌犯。刑事局表示，这摆受害者主要是以国内电视台为主，所以嘛共同委任工会来提出告诉。伫接受报案以后，成立竞评专案来追查。警方表示，犯买非法的机上鸭，或是偷偷假设机房，拢涉嫌妨害电脑使用罪，违反著作权法等罪嫌。目前正规划后一波的搜查行动。今日新闻综合采访报道。